新猫和生化系统。这也是一个鲤鱼没有人吃，这条鲤鱼是野生的，采撷水库出的野生的金黄金黄的大鲤鱼，大概差不多有八斤左右啊，八九斤的样子，不容易死些。拿上来的时候，你们就能看见它非常的漂亮，全身是金黄色的。我知道鲤鱼可以吃呀，但是湖北咸宁他们这边鲤鱼是没有什么人吃的。今天秤在车里没有拿过来，今天秤在车里啊没有拿过来，下次可以把那个小秤带过来了。看到没有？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够了吧？那个，你拿那个毛巾拿开，好难看一个，把头给挡着。我放了他要跑。哦，好嘞，那咱俩一会儿把他放了啊。看宏伟，一会儿给你看宏伟豆豆。来吧。谢谢冰点哥，有没有哥哥走六六的？有没有哥哥走六六的？去吧。走，跑道上走走六六，好不好？好吧。啊。哎呀！拜拜，再见，亲爱的鲤鱼妹妹。叫你们走跑道上走溜溜，还是我老王哥好，感谢老王哥两子溜溜，谢谢，谢谢老王哥五子六子啊。